大鸭舌帽、穿短裤、背着两个包包的男子，在住家门口鬼鬼祟祟，不断观察、左顾右盼、东翻西找，看起来形迹可疑。住在新竹市高翠路的民众表示，最近家门口有接洗车的客人，洗车机器都放在柜子里，不过突然发现柜子里的机器都不见了，赶快调阅监视器寻找，才看到这名戴帽子的男子进到住家车库，很顺的直接从柜子里拿走最值钱的机器。民众气得赶紧报警，警方来现场勘查，发现男子把指纹都擦掉，连烟蒂都已经带走。不过路口监视器有许多死角，无法查出男子偷走机器的行踪，民众将家中监视器画面PO上网，并标注男子第一次偷窃是11日凌晨4到5点，没想到12日凌晨3点多男子又来偷一次，警方有追到车牌，不过不是现行犯，无法逮捕，希望大家帮忙寻找或提供线索。东森新闻综合报道。